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梁，欢迎来到小梁的 Vlog 啦。今天呢，我就被这些卡了，呆老啦，带来去这么晚捐血，然后我就没有捐过血嘛，我是第一次捐血。我敢啊！那个整张纸，你昨天叫他去健身，他讲，哎，我不要啦，我不要啦。没有没有，我刚才就听到 Andy 讲，好像很恐怖这样。我讲的是差了，恐怖不是捐血恐怖，我屌你！你第一次捐的时候，我跟你讲，你是什么血型啊？没有，我活到这样久，我从来不懂我什么血型。你啊，应该是异型啊，你整个人怪怪的。所以他是不会跟你讲你是什么血型。会啦，他会 test 吗？他会看了你那个血什么颜色浮出来，他就哦你是 O 型 B 型还是什么啦？看你这种人应该不是 O 型啦 ，O 型是很伟大。没有 ，O 型是很正常，大多数人都是 O 型。是 A B 型就是比较最难有的。这样子如果 A B 型就是你就是很厉害哦，你就是跟我们不一样的人，你就是一个异类。我有26年完全不懂是什么血型，所以以后如果我要我需要血，我不可以。需要血，人家需要血的时候，我可以去捡，可以救人家吗？救一下人，你也会比较快乐。我最近还不想捐了，可是董华都跟我讲，女孩子哦会来月经，血会流出去，男孩子不会，一直在你身体里面流。所以我现在想换血一下，我给他这个点吸引到，然后他就跟我讲，然后风水学跟我讲，啊、是这个是真的。不然捐血在风水学里面是很好的，对我们很好的，所以我给他吸引到，我是罪恶多端的人，所以我现在我要哎对去捐血。刚刚讲了这样多，你罪恶多端这句话是最对的。我不要听，我不要听。哎，你们骗我噻，会不会到最后是没有这个活动了？所以是我可以逃过一劫啊，结果就给他们找到啊，逃都逃不了，我还以为是没有了，原来是真的是有了。到底要跑什么东西？好像打疫苗这样也很紧张哎，我打疫苗也是很紧张的喂。我也是第一次，不是？插过那管，插过。他本来不要来的。哦，他插过管。旁边你弄过什么？啊，来。体重是15公斤，我 OK。你不要讲，你前天有喝酒啊？我是有喝哎，真的。你看这个，你倒哎。我怀疑你的，看你的。我不要继续了。不多啊。紧张那位。他拿那个血哦。哦啊，应该是，不是哦 ，AB 啊 ，AB 哦，哇，你确实很厉害哦，北区不是，哦，打到没有，因为稀有动物啊你，没有想到啊，阿良是 AB 哦，啊，他的血型，怪不得样奇怪啊那个人，怪怪一样的，救不到什么人了啊他，刚刚还讲什么AB 什么型 ，AB 很奇特，你是 O 不是？到处都是 O 啊！我们 O 型的人哦，人很好啊，可以救很多人。AB 型没有卵用。没有，可是 AB 的血很珍贵。没有，因为人少，少 AB 的人，所以才珍贵。什么药啊？喂、欸，它会勃起来哟！真厉害了！哇，下面有啊，下面有、啊，它开始有点。捐血。大只吗？这个拜，哎呦，马上看到他转了，哎呦，喂，哇，直接伸出来了，那你快下面，流完了，我紧张一点吗？我很怕，是妈妈的嘞，没有，那个是真奶的。现在才是真的差。来看呢，看转过去看，转过去看呢。进去啊 ？OK。有感觉没？他插去的时候第二次。我手真是麻掉。没有第二次有感觉没？啊？你手慢慢是正常的。你紧张吗？你捐好了没？还是你的那个血还不少哦。他不会捐很多，他讲。他不会捐太多。350，都太轻了哎。我就11kg，不可以捐。他刚拿我血走，是要去医院有没有艾滋病啊？
然后才可以给人家用吗？啊，这样三个月过后，如果我都没有收到任何消息，就没有事情。那你平时有没有注意乱讲哦？啊，我有性伴侣吗？我讲有，有固定的性伴侣吗？我讲有，他讲你有跟过其他的吗？我讲多个。然后跟他讲你有给钱吗？你有给钱去外面吗？那个马来人问啊。没有啊，那个医生啊，我讲我讲没有，因为没有钱。然后跟他讲这样子，人家有给你钱，然后你有做这个吗？我讲没有。自私人的血不会流，全部都好了。还没有你问？紫色哈，我觉得很黑色。没有没有玩，没有。以后我讲什么话你都要听吗？听。以后还要跟我怪里怪样吗？我现在大大力按他的针就歪掉了。现在这样喷出来哦。我在让他按。不要搞你现在你一这样弄，我都用力。你的血都不会流。哎，这么你的血不热的？妈的，死人血动物，不热的嘞。我的温温很有点温温，你 feel 得到温了。这么好的不热的，他的血，他是热的啊，是热的。啊，这样子是热没？是热，只是体温。那不是你的问题啊。他是体温。热血，热血，他是够热血。哎，我的问题，我的问题，我的问题。呼吸快点，呼吸快点啊！对，你这样，要生孩子那种。对，这样，棒棒棒，这边捏，大力。哎呦，你的手这么强，你怕？他手脚一直冷冷的。你怕？我的手脚是冷冷的嘞。妈，他好像死了这样嘞，喂！你死掉了，亮，亮，醒一醒啊！怎么你就怕？还是只能跪你们送？会，要满了，要满了。每次这样一面大满掉。没有这样子捏，可能要慢一点。等一下我帮你弄快一点。OK 啦，现在已经结束了，我这个毕竟是捐血旅程了啦，其实没有这么恐怖。冷啊，没有，手冷冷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一开始真的是紧张。这边的 OK， 你懂吗？因为这边有打麻醉。哦、上次我去那边没有打麻醉啊，他直接插了。我根本不痛啊！刚刚打的时候不痛哎、欸，完全没有感觉。你们是不是想加入我们妇科教育的 member 呢？现在很简单，我们已经有网课了，你们所有外中13中的学生都可以加入我们，你们只要有一个 Zoom 就可以来加入我们了。来，现在我给你们看我们怎样上我们的网课啊。OK， 你们看，这个就是你们手上的资料啦，我们会把资料寄到你的家，可是我们的老师会用 Zoom 来呈现这个资料，所以你们会看到一清二楚啦。而且呢，我们不会像其他学员这样子可以打字，不可以用这种手稿。我们现在可以打字也可以用手稿，是因为我们留在设备上有进步啊。 OK 啦，所以你们还等什么？还不快点加入我们，而且我们还拿了这个消费人品牌大奖。如果你们真的有兴趣，你们可以到我们的 IG UNDG Education 这边询问啊。